温哥华又下大雪了哈。每次要下大雪的时候，这个老生常谈的问题啊，就是我到底需不需要雪胎？作为看我频道的人，我相信大部分人都是喜欢玩户外、喜欢滑雪的。我觉得对于我们这种滑雪的人来说，雪胎是必须的，因为我们去滑雪场嘛，滑雪场怎么会没有雪呢？对不对？你学会滑雪的同时，必须要让你的车也学会在雪地上行走，是不是？这才公平嘛。雪胎到底是什么一个原理，什么一个作用呢？其实为什么雪胎能够在雪地上有抓地力呢？是因为它这些纹路里面啊，深的很深的纹路里面嵌了雪以后啊，大家如果仔细看的话，雪是它是有那个细细的那种就是冰凌，就是那种长像毛毛一样的那种东西，嵌在这里面的雪，那些结晶的那些雪花哈，然后会和地上的一些雪产生摩擦，这就是这个雪胎如何在雪地上有抓地力的。看这里就是一个很好的例证，我的这个轮胎压出来的印子，你看每一条这个，然后它的那个嵌在里面的雪啊，和这个雪地产生了一个摩擦，对，这样子才会有抓地力。所以说呢，一般情况下就是对于有些纹路比较深的四季胎的话，它也能够嵌一点雪在里面。然后呢，它那个雪和雪之间，就是雪和雪摩擦以后，也能产生一定抓地力。所以说，纹路越深的轮胎，抓地力就越好。然后呢，像雪胎的话，它就纹路不光深，而且特别多。不光雪胎需要这个纹路深哈，雪胎的这个橡胶组成也跟普通轮胎不太一样，轮胎里面可能会含一些就是防冻的材料，这些胶呢会让你的轮胎在冰冻的时候不至于就是说像橡胶普通橡胶一样会变硬。下面呢就是讲这个四驱不四驱的问题了哈。有些人觉得我车老牛逼了，我车越野车G63或者是什么路虎什么或者是什么斯巴鲁，我这个车不需要雪胎，我这个车四季胎也能混。像很多人跟我说这种话的时候，我就跟他讲一个例子，就是说 OK， 你的车的确厉害四驱，对不对？但是哈，你下坡时候怎么办呢？下坡的时候管你什么驱不驱动，对不对？管你什么四驱的五驱的六驱的，都是只有刹车和轮胎起作用。都在温哥华这个地方，特别是你上雪山下雪山的时候，总会有上坡和下坡的话，所以说不要太迷信这个车，我的车有雪地模式，有什么超级雪地模式，你下坡的时候是一点用都没有的。下面就是分享一下就是我雪地开车的经验哈。首先第一点就是大家一定要慢，慢了以后呢，因为雪地无论你有雪胎没有雪胎，抓地力都会差很多很多很多。慢呢体现在各个方面，特别上坡下坡拐弯的时候。对，上坡的话，如果说你是一个四驱车的话，那你会有巨大的优势，包括就是加速的时候你会有巨大的优势。很多那个前驱车或者是后特别是后驱车的话，你在上坡加速的话，那真的要非常小心，就算你有雪胎的话你也要非常小心，很容易就是甩尾。下坡的话我们刚才也说到了，下坡的话如果就没有雪胎的话，就不要作死了，一定要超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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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慢。后面的车可能会低你啊，可能会甩你灯啊什么的，你不要鸟它。你为了自己生命安全，你可以靠边一点让他们超车。还有一些情况呢，就是有些人着急嘛，我今天比如说卡在滑雪场里面了，我眼看着大路上好像有铲雪车，但是呢停车场里我被困住了，很郁闷，怎么办呢？我建议大家呢，这种你就要评估一下情况了，因为其实就算有铲雪车铲过了以后哈，它那个雪地上还是会有一层这个浮雪和这个甚至于是结冰了。对，那种情况下你就算出来的话，你往下开往山下开的话还是很危险的，要做好这个心理打算，就是你就把车就放弃在山上了，就过两天再过来拿。很多人不用雪胎呢，其实不是没有钱，主要还是怕麻烦，就是觉得雪胎这个夏天又得换走，这个冬天又得换上，很麻烦。除了温哥华以外，温哥华呢比较少下雪，其他地方的话我觉得你可以一年四季都换上雪胎。雪胎其实它的抓地力会比这个普通的胎更好一些，但是呢，当然抓地力好的同时，那就说明它的磨损会更快一些。然后呢，它的可能这个抓地力好了嘛，它更粘地了嘛，所以说它的那个耗油可能会稍微高那么一点点，一点点，真的是一点点。一年四季都用雪胎其实也不是问题。像我的现在轮胎就是一条越野胎，当然我换上越野胎以后，那个油耗是上去了差不多上去两格吧，以前是差不多11的油耗，现在变成13的油耗了。你的确会做一些牺牲，但是我觉得时常有这个轮胎以后，我觉得还是挺安心的，就是说你能
随时我比如说我今天我突然突发奇想，我想去越个野什么的，我就对不对，我就不心疼，完全不心疼轮胎，然后就直接开到野地上去了。然后或者是下雪了啊，我就不用担心这个我轮胎有没有抓地力之类的这种事情。这里是一段没有人的路段，所以说我们来测试一下我们的刹车现在还有多少。看看我们现在把速度差不多提到一个30左右吧，啊，然后现在把门踩刹车，啊，我觉得会比正常情况下长个3到4倍吧。趁这个机会呢，我们来体验一下加速，啊，这里有一点小上坡哈，大家来感受一下。哇，这时候我的车是四驱，就起到了非常关键的作用了。所以我感觉选择一辆车啊，没有什么比把你能安全的送到目的地来的更重要的事情。OK， 最后代替那些雪天有雪胎还被堵在路上的朋友们吐槽一句，没有雪胎你就老实在家里待着吧，别出来作死了。